见过吴瑞先生。我不是吴瑞，我是申息啊。你来找吴瑞吗？是啊，晚了你听他一声。好，稍等，吴瑞来了。见过吴瑞。起来，起来。吴大你是个君子人，这样的戏路人家不给。我本是个大将军，岂可与你去同行？既是将军与生门，你愿无与我来做夫妻？再叫你我的水话你不信，我就已经得了病，生死方法有难言，病死要紧重在分。故而你有话只管对我讲，我常与你做伴亲。这样说来，我是错怪了你；这样说来，我是当得了你。能晓得到此有何干，特地前来送书信。这封书信无人晓，那吴寿的妹妹名戴赢。他不是被人掳去无踪影，此事我已早知情。那黎瑟想把皇后逼他的口供他不肯，故所以暗中写好书一封，他叫我送与吴寿便详情。你把书信来交与我，我替你去读与吴寿听。这是我也想托你带封信，不知小姐肯不肯？你把书信来交与我，我替你去送与谁？是人，我不是书信是口信，口信写来我记在心。这个口信你要当心，别可谁与那旁人听。看我的口在你的心，你答应了去送要守信。既然答应，一语反悔，请讲就是。妹妹呀，你在叫什么？我在念信给你听啊。现在我和你口信念，就是同和你见了面，你的美貌像天仙，我爱恋在心田。因为我管你，你不知；我想你，你不见。我与你说话，你不回答。我和你说的全是非敷衍。因为我是一见就钟情你，为知你可